万金母亲再去相劝。大人啊，媳妇姑娘爷娘干我不肯听，不然我也不会听在，主娘福气多美。母亲，你去相劝，娘子一定会听的。福气多美，当真的不去，福气了是个福气。也罢，母亲不肯去相劝，我纵上愿也枉然，就这一生空家堂。连那个做啥了？我只愿归依三宝起家园。不上做不这个，我去叨叨门口。多谢母亲。嘿嘿嘿嘿嘿哈！媳妇姑娘，我个新官宝贝啊！娘子，母亲的话你可要听啊！根本侬自家来送。叫上媳妇，我啊给娘，新闺女哎呀宝贝娘，阿玲是我个小新娘，媳妇姑娘侬是我个小白娘，小新小白都是娘，老太婆傻白的那2块牛。媳妇啊，侬心宽宽起呼啊呼，现在媳妇来听不不，阿玲从前太快侬，难为已经早，太太是来认错，侬可以回到西，又回到东。辛苦的回的是红啊苦，媳妇侬三番不离，已是长远非主要去湖上住，这种就叫应是福啊！那月亮媳妇就有好结拉姑，天中瀑布接凤冠。高明夫人与侬走啊，婆婆啊，你是媳妇终身啊母，婆婆的恩德名飞呀夫，夫妻不世间有比喻，我是不明不怕受折磨，我不愿与他夫妻哦。只好我问你老婆啊婆，媳妇侬是月亮方正的一拉姑，我一度来没2月度，前处问处是205处，步步的侬总白处。媳妇啥不肯夫妻屋，我养什么你只管做什么婆。媳妇啊，我哪个人情结不不，夫妻中环境谁不啊？婆婆啊，我不愿与他夫妻。一座丹堂风风风，一情愿一座丹堂来供来供啊供，真是我眼为个好心啦不，终于回来南山路啊。
大人啊，侬若要夫妻和睦